8月2号晚，佩洛西窜台降落台北松山机场后，东部战区部队迅即听令行动，连夜按计划在台岛周边展开一系列联合军事行动。战区火箭军部队受领任务后，迅速完成战备等级转进，在规定时限内到达指定作战地域，依令对台岛东部外海预定海域实施多区域、多型号、长岛火力突击，导弹全部精准命中目标，检验了精确打击和区域拒止能力。长鹰呼啸刺天际，战神怒吼震苍穹。战区陆军依令对台湾海峡东部特定区域进行精确打击，远程火箭弹喷射烈焰直扑目标，打击取得预期效果。连日来，在战区统一指挥下，战区海军、空军、火箭军、战略支援部队、联勤保障部队等兵力持续在台岛北部、西南、东南海空域进行高强度、成体系、环台岛联合演训，聚焦联合风控、对海突击、对陆打击、制空作战、联合反潜、联合保障等实战化科目，战训一致，体系用兵，部队一体化联合作战能力得到提高，应对危机事态战备水平得到检验。从离密幽静的发射阵地到烈日暴晒的水际滩头，从蜿蜒起伏的东南丘陵到碧波万顷的茫茫海天，任务部队披坚执锐，闻令而动，官兵作风过硬，斗志昂扬。演训中，隐身战斗机、厢式火箭炮、运油20等一批新装备成规模、成体系运用，有效支撑战区部队提高打赢能力，遂行使命任务。